我的老公给他们做早餐呢。这是牛奶燕麦粥。英国最近天气热了，有将近26度的高温，学校里面还没有空调。这么热的天气，穿着学校制服还是挺热的。最近他们喜欢在燕麦粥里倒上玉米片。爸爸说中午要吃金枪鱼三明治，老三马上就来帮忙了。天气热的时候，英国主妇一般都不煮饭了，少开火，清爽、简单、营养是做饭的主旋律。麦克从来没有要求我给他做午饭，今天还是老样子，三明治。今天不是鸡肉喽，换成金枪鱼。脸上露出开心的笑容，看来对自己的三明治还是很满意的。天气好的时候呢，英国人都会把衣服晾在花园里面。他们没有衣架，用的是夹子。孩子爸已经把晾衣服这件事外包出去了。上段时间我爸妈来英国，给我们种了很多蔬菜，感谢爸妈，我即将在英国实现蔬菜自由。买游艇，太贵了。因为阳光甚好，麦克拉我出来散步。眼前这两位兄弟是什么关系呢？看一下是谁回来了？来啦，热不热？好热，今天太热了。累不累I'm late. Mummy, I did a test the other day. 怎么了 And for music, I got 98%. ？98。I was 1 mark away. 好棒 ！I know your best friend in music。太好了。你好。亨利说，学校接下来1周不用穿制服了，穿运动服就可以。今天晚上太热了，就随便煮吧。简易异国菜，跟英国人学会的偷懒。这个No. 最后一个来的要洗碗， I did my Chinese 是你的 lesson. 爸爸。 Where I went from. 谢谢太好吃了，你做的饭太好吃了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是鸡肉呀、菜呀、肉呀、土豆啊 ，everything mixed up together。这样也好吃吗 ？Is it really delicious？ 太好吃了。It's a bit cold though. 亨利在吃维生素软糖。他很喜欢吃这个维生素软糖，是草莓形状的。我要吃。好吃吗？两个够啦。妹妹也要啊。 Stop stretching, Henry. Put it down. 亨利又在好奇我们的财务情况了。 £100 we are. No, didn't change her contract I at the think end of so. the term. Yeah. But I don't think she wants that way. 98%. Really? Well done, Lila. She does something, you hit me really hard.